问到那个冒号，我在想说，以前在写 Java 的时候都是大括弧，有没有？那如果你大括弧头尾少一个都不行，而且它变成很多很多大括弧哈，常常就是那个大括弧少一个就程序的 bug，然后你要找半天。那现在的话，它可能用这个冒号来取代啊。再来就是缩排，像刚刚有同学哈，这个缩排位置错也不行哦。像那个 break 哦，你放在这边跟放在这边哦，完全是不一样哦。OK，特别是为什么？因为如果你放在这边，它判断完之后就 break，意思是它只会跑一次，跑一次就跳离了。但是如果你跑到这边的话，是当它什么？当它这个能够被整除，然后 print 不是植入之后才 break。OK，所以那个叙述的重点跟顺序哦，如果你那个缩排放错位置也不 OK 哦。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哈、哦，还有呢，像刚刚我提到的，如果你那个 else 哈、哦，你放在这边。跟放在这边就是不一样。如果你放在这边的话，它是跟 if 是同一对的。这个是为 true，这个是为 false。OK，所以这个是 if 的 else。但是如果你把它放到前面这边来的话，那就变成 for 的 else。OK，这个结果就完全不一样哦。所以可能到你们写程式哦，最容易发生错误的话，应该要特别注意缩排的那个位置。OK，如果你这些都有注意到的话，应该就比较简单了。OK 哈、哦，那接下来的话呢，哈，说白应该用 tab，对，应该要 tab。所以不能用那个 break，就是用你说，空白，不能用，就是说空白以前。一二三四嘛，这样吗？对，其实我没试过哎、欸、哈、哦，如果你这样问我，我可能我也不知道，因为我都用 tab 啦，而且这个习惯我已经很久以前就养成了，我不管写任何语言哦。虽然用其他语言，你有没有缩排？没有缩排都能够 compile，都能够过，都 OK。但问题我就已经从以前就养成好习惯，就是我那个语言不要求缩排，但是我基于我个人的习惯，我还是一定要把它缩排。所以我突然写到 Python 的时候，感觉有点是那种很熟悉的感觉，所以我马上切入 Python，感觉好像我马上就会写了。哦，有那种感觉了，因为以前就习惯的，只是说我要找到那个语言跟我以前的语言的差异的地方，我把它抓出来，那我大概就可以很快上手了。OK 哈、哦，所以大概是这样啦。那你说语言永远是会改变的嘛？那你说 Python 会不会下一个世代的语言会不会又出来哈、哦？什么时候会出来？不知道，但是应该很快了。那它的特性是怎么样？应该又比 Python 更简单了。OK 哦，所以大概可想而知啦。只是说，我觉得不管它怎么变哦，反正呢就是解决我们的问题嘛。OK 哦，那当然我的习惯就是我也不太喜欢在那种事情上面钻牛角尖。好，除非说我真的有那个时间，我再来研究一下。不然的话，慢慢年轻的时候会特别哦，会在那个效率啦，在那种问题上面一直往里面钻。哦，可能彻夜都不睡觉，都为了要解决一个问题。就像也许刚刚那个植树问题，回去又把那个所有的演算法可能的问，所有都搜罗起来，然后呢，一整个晚上都在想说哪一个方法最好。好、哦，可是后来我发现，哎，结果呢？哦，当然是练功了，哦，功力精进。可是最后发现好像，哎，为了那个花那么多时间，好像没有太多的必要，所以慢慢的可能就不会太去计较那些了。OK 哈、哦。好，所以接下来的话哈，我们如果说哈，我要把这个程式呢再改写，比如说我今天要把它变成一个 function，那特别注意哦，未来可能在 module 里面，你可以再写一个 class，就是写成类别，那类别里面也会可以有很多的 function，那你可以去 import 你写的那个 class 里面的 function 啊，不过也许我慢慢再增加啦，因为。我觉得慢慢再叠上去啊，你们比较不会一下看得眼花啊，不然实在程式太多了哈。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啊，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把这个程式写成一个function，哦，这个 function 的话是没有 return 值的哦。你可以想说有两种啦，一个是没有 return 的，一个是有 return 的。那我们先讲没有 return 的，没有 return 就是做完了就结束了，它也不会告诉你哦做完了没。反正就做就对了，啊，有点像是线性的，跑完了，OK。
那另外的那个会 return 的话，就是他做完了会丢回来一些东西给你，那你要去接它。OK， 大概就是两种为主了哈。其实，在 VBA 里面也是一样 ，VBA 不就是 sub， 不就是 function？sub 就是直线性做完 ，function 是会 return 东西给你。所以我们如果用同样的东西类比的话，哦，大概是这样。那怎么写？一，请特别注意哈，如果你要写一个 function 的话，它一定要写在你这个 module 的上面，不能写下面哦。但 VBA 写上面写下面都可以。OK， 不过再注意啊。第二个的话呢，你的 function 开头一定叫做 def， 通一格。好 ，OK， 开头就是 def。那 def 应该怎么 define 吧？我反正对不对？反正就一个简称啊，它的 function 开头。那比如说我今天产生一个叫 test 好了，哦，然后刮胡，哎，你会发现呢，它自动会帮我加一个冒号在后面，这个冒号是它自己加 ，enter 一下。那也就是说呢，我可以透过刮胡去传递一些引数，比如说我今天要传什么，传一个名称叫 prom 好了 ，OK， 啊，名称可以取一样没关系。再来的话呢，我要让它做什么？哎，我这个把它写成没有 return 好了。那没有 return 意思说，哎，请你帮我，就是我比如说请那个 input 一个东西之后，我就干脆把这两段分开了，一个是 input， 那一个是后面做的，所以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个后面的 for 回圈这一段有没有直接搬到哪里呢？搬到这一个 function 的下方啊，特别注意哦，因为它开头了，后面下面的东西记得按一个 tab， 让它下一阶。OK， 这是规则哦，因为它的 function 的下一阶。OK， 所以一定有这个结构了啊。在 VBA 我一样这样写，一模一样，所以我两边习惯一样哦，我就觉得好像。没什么好，不用特别去记东记西，但最后特别注意哦，如果我要使用它怎么使用？所以基本上我们已经做好一个没有 return 值的一个 function， 主要就是给一个名称，然后它做这些事情。如果我要呼叫它的话，请你在程式里面就呼叫它，它的名称叫什么？叫 test。刮胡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它刮胡里面要传一个东西给它，所以你就把什么把 prompt 传给它。这样就 OK 啊，他怎么跑 ？input 比如说 52， 然后他就把52丢给他，然后他就丢到这边来。哎，因为我名称取一样，但未来可以取不一样名称没关系，就是那个你的那个引数值哈，可以取不同名称啊。那因为我为了说程式可以少改一些啦，所以我就取一样名称。好，然后他最后的话呢，他是质数不是质数，他也不会告诉你，他不会 return 哦。OK， 没有 return， 所以直接怎么样？我们来跑，基本上跑出来的结果会不会一样？基本上应该是一样。哎，是质数，有没有？也就是它跑完就其实跟刚刚一样，哦，只是说呢，我把程式简化了，不是质数。那如果说你希望有个 return 哦，像现在是没有 return 值。如果说未来你要 return 的话，你可以怎么样？把那个 return 的结果接到，然后呢，在这边做 print， 也就是说你会发现 print 输入跟输出都是在下面。然后呢，你 function 就在上面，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把刚刚的程式哦，先改成没有回传值的一个 function 啊，待会我们再来看哦，再把它改成有回传值的 function。OK， 试一下哈，哦。所以以后程式哦，如果你越写越复杂的话，一定要慢慢习惯那个规则，这个叫制定 function 哈，哦，制定 function 啊，这个 function 是没有回传值的 function 写法哦。关键的地方哦，记得哦，就是你要先要产生一个 function， 你要先自己先产生这个 function 名称啊，我叫 test 好不好？然后你要丢给它的引数名称 ，OK 好，那后面的话就是做什么事情，做完之后就没有 return 哈啊，待会我们再来看如何把最后的结果把它 return 出来哈。